我只讲一战八级。职业场八级。所以继续等就对了。好吧，主线可以修了。摆正位置，哎呀，不，这个不讲。但是我看一下里面的 NPC 啊。稍等一下，跟我们讲一些系统哈，还有还有。怎么办？今天要讲什么呢？我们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圣诞节活动哦。好，圣诞大反攻。那圣诞红就是里面有啊。那这就是那个，哎，谁在哪里啊？喷我吧嘞你！因为他意思是有圣诞节的建筑物吗？这个吗？QQ，哎，这个，哎，我离好远哦，我有一天也会搬家啦。我这里的银行都5级的，我之后要搬家。哎，回归终点。好，那今天中午你就圣诞大皇宫好不好？1天11小时，那这个反攻呢，就是，你们主要看的是它里面的奖励内容。